的话，你的话，你的话，我没有，我没有，我没有，你的话，不要哭了。哎，你们两个都什么意思啦？没有意思，没有意思。潘凡，缘分真的很奇妙，带领我们来到今天此时此刻。交往这段过程，从一开始的不了解，到现在的磨合期，甚至了解，过程难免有喜怒哀乐，但我们还是共同扶持努力走到此时。很谢谢你融合我龟毛的个性、鸟毛的个性，还有紫色是你的最爱，代表永恒的爱情。这戒指将继续照顾着你，哄着你，让你不必担心遇到困难没有人陪伴你。凡凡，请你嫁给我。还没爽，爽啊！那你没说你没愿意，你愿意？好，我愿意。好了，走。这可以吗？啊！辛苦。我想恭喜你结婚了啊！希望说你在这新的一个那个生活里面，你可以也可以学到很多东西，感觉很多。然后也希望说你可以跟你的妻子可以白头偕老。好，感谢我的好兄弟哦，这个浪子他也结婚了，那也祝福他们这对新人啊，永浴爱儿哈，然后幸福久久。今天的求婚就是筹备了很久，然后就是希望你们可以早生贵子，然后一定要幸福哦！祝福你青春美丽，婚姻美好，白头偕老哦！啊，祝你们永远快乐，早生贵子哦！要幸福哦！正所谓浪子回头金不换，恭喜你找到你的归宿。祝你白头偕老，永浴爱河，早生贵子，恭喜！姐姐在这边祝福你，永远永远的幸福，还有快乐。那姐姐永远都会陪在你身边。凡旭，你男朋友真的很用心，希望你真的可以很幸福。亲爱的玛吉，我在这里祝福你幸福快乐哟。